看看啊，这是厅里头的，我把地毯移走了，现在地毯下面有水啊。然后这水哪来呢？是从这里头来的啊。这里来的话，我进来以后，现在刚垫上的那个桶啊，这还在流，看到吗？还在滴的水，整个天花板，整个这块都完了啊，整个地全是水啊，你可以看一下啊，全是水啊，全是水，这边的。这边呢就是水泡过的地板，这边呢也行。这边呢就是水泡过的地板，这边呢也行。